不让放炮的北京市民遇上建党百年烟花预演，感觉像过了年一样。6月25日，为了蹲晚上8点的烟花，我早早2点多出了门，接上朋友，将车停在漂亮商场，然后步行至惠中路十字路口，开始观察和踩点。我们后边的这些小板凳一会儿就会全部上空调，一会儿就要用这个铁栏杆把这条路封掉，后面都是准备执勤的人。现在我们找到了看烟花的最佳机位，这个位置既能拍到很市井的十字路口，鸟巢的位置也很正。我们在这儿站了一会儿，果然吸引了一大批人，最后也把警察叔叔吸引了过来。别堵在路上啊，别堵在路上啊，这是很危险，别让这，别让这。刚刚我们找到最佳机位，现在身后已经有警察把守了，就是不能再站了，所以我现在都被轰到了这个地方，所有人都在这里，草率的警戒线。无奈之下，我们只能到马路对面再找合适机位。而等到这个时候，刚刚警察叔叔不让我们站的位置也已经站满了人。8点整，等到了第一波烟花，烟花来得太仓促，搞得所有人都很紧张。中间等待的过程中，十字路口两边的灯都是红的。我们在30分钟后会经历大雨，看到这片云了，所以等会我们要在雨中看烟花。你觉得雨中看烟花怎么样？刺激。最后祝党100年生日快乐吧。